这五年是中国航天创新发展的五年，运载火箭加快更新换代，以长征五号为代表的新一代无毒无污染运载火箭陆续投入使用，商业运载火箭不断涌现，形成陆地海上多样化的发射能力。过去六年，共实施207次发射，其中长征运载火箭的发射成功率96.7%。航天重大工程亮点分层，中国空间站建造全面实施，六名航天员先后进驻，开启了有人长期驻留时代。探月工程绕了回圆满收官，嫦娥四号首次着陆月背巡视探测，嫦娥五号带回1731颗月壤，天问一号实现中国航天从地月系到行星际探测的跨越，在火星上首次留下中国印记。空间基础设施不断完善，北斗全球卫星导航系统建成开通，高分辨率对地观测系统形成体系能力。